各位观众呢，杨柳台风呢，稍早刚刚在4点多左右的时候呢，这个中心眼就是在台南七股这边是已经出海了，所以现场我们可以明显的感受到这个风势其实是非常强大的，一阵又一阵的，而且很多这个民宅屋顶上的这个帆布呢，整个是都已经被吹掀起来了，而且现场你也可以听到呢，这个铁皮屋呢在不停的碰撞的这样子的一个声响。那么目前我们在这个七股这个西寮里这个地方呢，也是上一次丹纳斯台风受创非常严重的一个地区哦，所以现在可以看到很多户的这个民宅屋顶呢，其实是都还没有修缮好的一个状况。那么另外也有一些受灾户呢，还在等待修理当中，所以他们的房间的屋子呢，为了防止这个雨水会在滴漏的状况，所以现场也非常简陋了，铺了一个弹簧床，然后也摆上了好几个水盆，就是要来防止呢这个雨水从屋顶底下漏下来的一个状况。我们来听一下稍早的访问。嘛是无法度啊，嘛是迄个水桶啊摆4格啊摆伫遐，啊所以无法度啊。啊，这尤其是修缮的，好佳哉是拄啊有人要来处理，啊无要等政府迄个补助修缮款哦，毋知要等到当时才落来。后壁面迄个遐钢筋破去啊，啊我是尾啊用水泥甲固固的啊，啊佮头前也补啊，啊结果嘛无法度雨落嘛是共讲，佮流切切啊。所以你这就是先摆起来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啊你今仔落雨啊，佮即个风台来啊，毋免摆起来，等下落雨落大了，内底佮想要做水灾的。要低的啊。好，那可以听到居民讲说，由于上一次呢，这个房屋修缮的工作室其实还没有做好了，可以看到呢，因为他们的屋顶呢都是用这个竹子跟木板呢，当初是这样子盖起来的，所以下起雨来的时候，雨水还是会从这个缝隙呢不断的滴下来。因此呢，紧急的急救措施呢，就是只能先在屋里摆放这个水盆。那么等到这一次杨柳台风离开了之后呢，明天开始才有办法继续后续的这个修缮的状况。还好这一次台风呢来得非常的快，在西寮里这个地方并没有造成太严重的灾情，所以居民也因此也稍微比较可以松了一口气。以上是现场的最新状况，主播。